过去40年间，香港乐坛上从未缺少过光的存在。故事总伴以浪潮的涌动发生，时间冲刷着星光大道上人来人往的痕迹。歌者会老去、逝去，但人们总会记得那些仍然鲜亮、不可磨灭的光影与声音。林子祥就是其中之一。这位皮肤黝黑、留着卓别林式小胡子、有铜喉铁肺之称的歌手，用一曲曲柔肠与豪情万丈跃然其中，声波荡漾。然而当自强长路漫漫陪你闯 RM 日记，无数首作品广为流畅，虽从未封王称霸大红大紫，但是他对香港乐坛的影响始终不容忽视，不可否认。张学友多次在公开场合表示，有林子祥在的地方请不要叫我歌神。刘德华将他奉为恩师，称是他一手把我带进了乐坛。曾经有人在知乎上问林子祥在香港乐坛的地位或作用是怎样的，一位歌迷的回答似乎可以总结，在那个谭咏麟、张学友称霸的年代，他们是外在的歌王，而林子祥是里子的巨星，辈分算是线下香港最高一级的人物。谈论起林子祥，有一幕至今被华语乐坛乐道，那是在1985年香港十大劲歌金曲颁奖典礼上，林子祥演唱了一首近10分钟的歌曲大串烧《10分12寸》，将当年得令的20首流行作品用巧妙的编曲组织起来。彼时整个华语乐坛从未有过这种类型的歌曲出现，10分12寸已经问世，被誉为撑起港乐巅峰时期串烧歌曲新高度的经典之作。那天38岁的林子祥身着淡蓝色的格子西装，穿梭在观众席和一众明星间，楼上楼下飞奔，边走边唱，镜头跟随着他的足迹，记录下了政治巅峰的张国荣、谭咏麟，羞涩微笑的教父罗文，猫娘装扮的梅艳芳，青涩的张学友、成龙，如日中天的洪金宝。当唱到谭咏麟的金曲金奖《爱情陷阱》时，谭冲到林子祥面前与他对峙飙歌，最终却在高音上败下阵来，引得旁边的张学友仰头大笑。当林子祥走到张国荣旁边唱起《莫妮卡》时，后者起身对唱《林子祥谁能代替你地位》。如张国荣所唱，林子祥在香港乐坛却是引领过一个时代。70年代末林子祥进入歌坛，经历了短暂的组建乐队、演唱英文歌曲的时光后，粤语歌的时代来临了，林子祥迎头撞上，亲自参与并且改变了历史。成名曲是与香港著名作词人郑国江合作创作的情歌《在水中央》和《分分钟需要你》。那时香港乐坛主流歌手当中能够出创作专辑的人屈指可数，谭咏麟也仅能够在一张专辑当中写一半的歌，陈百强、钟镇涛的原创仅占1/3，其他曲目均为翻唱，而林子祥的整张专辑几乎均为原创。1980年上述两首歌在第3届十大中文金曲颁奖音乐会上连获2个金曲奖，林子祥成为当年最大赢家，
奠定了乐坛地位。与谭张的主流摇滚风格不同，凭借多年在国外留学经验，林子祥还创作改编了大量西方古典音乐或百老汇的音乐剧，将西方音乐风格本土化。每个夜晚当中，他把意大利民歌和中国小调结合在一起。数字人生的灵感是来源于巴赫的 G 大调小步舞曲。一首敢爱敢做则是改编自上世纪60年代中后期走红的美国摇滚乐团杰斐逊飞机乐队的歌曲。在林子祥看来，如果只懂得唱一种类型的歌，就算台上搞什么花款来衬托，马戏班亦或是放大炮，都不能真正地表达出不同歌曲的感觉。所以我一直都把心思花在尝试不同类型的歌，越多的类型就等于拥有越多的剧本，有利于台上的演出，配合每首歌不同的剧本，再以真诚投入的感情来表达，方能真真正正入了歌。凭借多变的风格，林子祥逐渐在香港乐坛占领一席之地。1994年，他更是斩获香港乐坛最高荣誉金针奖。那不是一个随意颁发的象征性的泛滥奖项。如果没有合适人选，金针宁可选择当年空缺。在林子祥之前，得奖者也仅有徐小凤、罗文、黄沾与郑国江四人。邓丽君、谭咏麟、梅艳芳、张国荣皆排在他身后。在接受《中国新闻周刊》采访时，林子祥曾经表示，自己并不喜欢得奖，不是谦虚，而是拿奖让我觉得不太舒服。在他看来，站在台上让那么多人坐在那儿，听他一个人唱歌的感觉，才是无可比拟的。而奖项只是一个鼓励，可有可无。一次，在演唱会上唱《最爱是谁》的时候，林子祥看到台下有一对老夫妻手牵着手听着，林子祥觉得那是最温暖的时刻。共情来源于有共同经历为底色。最爱是谁这首歌似乎也是在讲林子祥自己的爱情故事。在世间寻觅爱侣，寻获了但求共聚，然而共处半生都过去，我偏偏又后悔，别了他原为了你。过往的日子里，林子祥曾先后牵手过两位伴侣。1980年，崭露头角的林子祥与当时华纳唱片公司香港区总经理吴正元结婚，婚后育有一子一女，却没有太深的感情基础。早在80年代，吴正元接受媒体采访时就被问到，你有信心会和阿莱姆白头到老吗？时下吴正元回答，我认为假如你刻意地去希望做到这件事，那就一定会失败的。我没有想过应该怎么样做，总之顺其自然是最好不过的。只不过当我想到这个问题时，我不会想象到我和阿莱姆，而是一个老公公及一个老婆婆，因为大家都年华老去。遗憾的是，吴正元所想象的老公公和老婆婆终不是他和林子祥。1983年，吴正元邀请刚刚出道不久的叶倩文与林子祥合唱歌曲《重逢》，却不想《重逢》歌声起早已注定要错过。因为合作默契，在叶倩文与林子祥结识的第二年，林子祥亲自操刀为叶倩文夺身制作了专辑《零时十分》，让叶倩文从二线歌手
攀升至一线歌手，埋下了缘分的种子。1992年，叶倩文在北京拍摄音乐特辑，邀请林子祥担任嘉宾，两人绯闻不胫而走，且在多个场合对唱经典情歌。叶倩文更是在自己事业最为如日中天时，公开承认我爱林子祥。第三者的标签随之而来，不受祝福的爱情逼得叶倩文不得不在一时间退出歌坛，名气一落千丈。与此同时，吴正源也知道，不爱的不可强留，不如选择放手。1995年，吴正源与林子祥选择和平分手。两年后，林子祥与叶倩文结婚，相爱至今，已27年。关于林子祥与两位女人的关系，多年来他曾经被问及过无数次。林子祥的态度始终以不回避和尊重彼此为前提。他知道爱情中爱是前提，也害怕辜负。问有关吴正源，第一段婚姻离婚对你来说是否也算是一种遗憾呢？不，现在也是好朋友嘛，到现在都还是很投契，大家一起培育孩子，不过我们永远都是朋友。问有关叶倩文，近年来和叶倩文似乎在公开场合一起出现的少了，是否还恩爱如初呢？没这回事，很多事都是传闻，只有两个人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我们结婚很久了，早已一体，没有办法分开。大多时候，林子祥是不喜欢个人被过多关注的。他曾经有一个绰号叫做歌影。林子祥在香港歌坛活跃的时期是上个世纪80年代初至90年代末。那个时候，许冠杰被称为是歌神，谭咏麟被称为是歌圣，梅艳芳被称为是歌侠，张国荣被称为是歌仙，罗文珍妮被称为是歌霸。处在一堆仙侠神圣当中，林子祥的绰号显得尤为特别。此影并非隐在山林或江湖，而是隐在香港，隐在乐坛。一个影字也是林子祥所贯穿整个人生的姿态。他出生于上世纪40年代末期香港的一个医学世家，父亲与爷爷都是医生。与大多数供着佛龛听乐曲的典型广东家庭不同，他们喜欢安静。林子祥曾说，自己的整个家族的人都倾向于隐藏自己，再加上他经常在学校寄宿，习惯独居，拥有着与一般香港人不太一样的生活方式。少年时代，他就读于香港历史悠久，专门培养精英，也曾经是孙中山母校的男校拔萃书院，后前往英国留学。耳濡目染间，林子祥沾染了一股洋派绅士的气质，淡淡的，不太爱讲话，有点幽默，却又点到为止，绝不过火。如此为人，让林子祥在圈内备受认可。90年代香港的音乐杂志曾经组织过一次调查，
邀请当时香港乐坛的众多歌后们推选出他们心中最喜欢的男歌手。梅艳芳、叶倩文、林忆莲、关淑怡、郑秀文等20多位女歌手参与投票，并附上了所选男歌手的优点与缺点。最终林子祥以8票优势占据第一，张学友、张国荣分别以5票和3票位列2、3位。其中陈洁玲、彭佳丽、关淑怡等人都觉得林子祥风格独特，歌路广，够创新，唱得太好。梅艳芳、全海伦也在其中毫不避讳地指出，林子祥处事太低调，太少曝光。每每发歌时，林子祥几乎不参与任何的娱乐节目，总是隐藏在幕后，只将作品置于台前。但是一旦被需要，他又总会挺身而出。他曾说，我喜欢做和想多过讲，个人有个人的路去走，未必常常亮相，讲好多话的才叫艺人。与众多只愿一枝独秀的艺人不同，林子祥也很乐于提携年轻人。1982年时下才21岁的刘德华还只是一个初入演艺圈的小弟，并未正式进去音乐圈，和林子祥、演员马思辰等人一起在海南参加电影《投奔怒海》的拍摄时，他们经常坐在一辆敞篷的货车上赶路去外景场地，一路上都十分枯燥与乏味。刘德华站起来对大家说，我唱歌给大家听好不好？马思辰秒签人面相觑，连有着粤语流行歌曲开山鼻祖称号的许冠杰都曾经表示，有林子祥在场，唱歌会觉得压力特别大。二人觉得这小弟可真敢，纷纷看向林子祥。刘德华也毛着胆子对林子祥说，我就唱2首你的歌，你帮我指点指点，给些意见吧。林子祥笑着回，好。那天刘德华唱的是林子祥的代表作《分分钟需要你》。相比林子祥嗓音的清晰明朗，刘德华低沉粗犷的嗓子引得车上众人发笑，但林子祥却一脸认真地夸奖刘德华，你的嗓子很特别，很有磁性呀，以后有机会的话经常来我的录音棚玩吧。刘德华很开心，反复反问，你真的觉得我唱得好吗？在歌坛有发展吗？看刘德华一脸真诚，林子祥说，你要是想学我可以教你。之后刘德华没事的时候就往林子祥的录音棚跑，林子祥还给他制定了一套专业的练声方法，为出唱片保驾护航。就在林子祥无名利之欲，沉醉于音乐之时，上天却和这位歌者开了一个玩笑。2003年受汪明荃的邀请，林子祥担任明荃名曲明星2003演唱会的嘉宾，正在演唱《男儿当自强》时，因舞台中央的圆形升降台过早降落，舞台上出现了一个如陷阱般的洞口，林子祥不慎跌下深8尺的洞口受伤，因撞击右耳出现了骨碎裂，脑内出现了肿块，致使右耳的听力受到了严重影响，唱歌时仅仅能够听出单音道。我觉得好亏，因为我是音乐人，但现在连听音乐都有困难，经常坐车坐船都会头晕，但是能够挽回生命已经是不幸中的大幸。那几年林子祥和妻子叶倩文四处访医，无数针尖刀片戳进耳朵，仍咬牙坚持，不想有一日完全失去听觉，我还要推出唱片做演唱会。经过2年的治疗，2005年11月林子祥复出，举办了子有详情的演唱会。当时面对众人的担心，林子祥的选择仍然是不用私事去打扰大众，他只是在演唱会拉开帷幕之时用一首
仍然是那么高亢嘹亮的讲笑来回应。歌词当中唱道，不必抱着当前这怨恨，要笑出无尽可能，笑声中到结局更吸引，未跌过未始做人，不会哭未算幸运。最近几年他最为让人印象深刻的演出，当然是在湖南卫视《我是歌手》第四季的总决赛舞台上，与叶倩文作为参赛歌手李克勤帮帮唱环节的助演嘉宾出现。彼时林子祥70岁，与舞台的斑斓灯光形成对比，那晚的林子祥身着一袭黑色，从台后缓缓走出，一开口就是一首超高难度的粤语 rap 歌《阿莱姆日记》。此外，三人还将粤语音韵的《数字人生》串联到一起。那并不是属于粤语歌的舞台，如果不看字幕，大部分的观众听不懂他们在唱些什么。但那属于上一个时代高昂的热血与通俗的浪漫，以及在当下所构建出的微妙视察感，依旧让大部分人为之所动。如今的林子祥已有72岁，早已手持供65岁以上长者使用的香港公交卡，和香港政府为70岁以上老者提供的高龄津贴生果金，但是他仍然活跃在舞台上，每年的演唱会总会如期而至，一个人站在舞台上唱满2个小时。前段时间他在一次音乐会上演唱了自己的慢歌代表作《每一个晚上》，伴着歌声，身后大屏幕上逐一出现一些已故好友的身影，黄家驹回眸一望，邓丽君甜美地笑着，罗文坐在钢琴前，张国荣一脸灿烂，18岁的梅艳芳载歌载舞，唱着徐小凤的《风的季节》。一旦忘从前与你共度几多风与浪，在漫长路途，莫论你我未来在哪方。风浪冲散了来时的人群，伴着悠悠音乐，林子祥说他想要抵达的远方仍是继续歌唱。